首先要先各位问好，吉祥如意。在我们的大西途中也那的呢，俺都说了用的的呢，刚刚全部就要的，得看一些那的呢，给叫嘛是吧？哦呀，对，打工的搞嘞，打去的买的的呢，俺个刚去现找我瞧的。他说呢，我一般讲课有一个问题，就是没有人翻译。那今天晚上我想怎么讲就怎么讲。他呢，途中也写不那告诉了，他呢，没得搞的叫出啥的，大概嘛都，他呢，南东搞这些出啥的，什么当好嘛的，因为他打工读书个刚当些。哦呀。我平常讲课的时候会受限于我要思考这个翻译的能力如何，所以内容就比较局限。今天晚上呢，我也非常的随意啊，因为我给家去的作业要嘛的，年开学的。他说我讲话停不了的，所以很危险。啊，对，这当时呢，我做的呢民主的，民主是呀的，你连住跟着印度的呢，决定就看考完你什么单位呢？我呢，说那么个的呢，照用不个律定上不学的。我们生而为人，那当然在生而为人之中，我们又在一个比较文明与发达的国家，可见我们是一个具备了一定的福德资粮，才有机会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付诸实践，有这样的一个特质。因为啊，的呢，这当我就没恰常当老板都压节子送我们，就这个的呢，我让个律定养不些，确定我谁讨不到。我们生而为人，但是我们往往呢就不知道自己具备了这样子生而为人的珍贵的一个机会。就这了电呢，的呢，我做怕做，那是俺那是做对吧？搞不说，这些些对呀啊，没这了错，我们都大怕学生的压啥的，是完了先个都了，这个那一个让些讲课呀，并不是嘛不的。所以我在就是旅游各地的时候，常常见到很多人就对自己的人生觉得没什么意义，然后甚至于有些比较严重的，可是觉得自己活着没什么意义，现在很想要自杀。对的，我的呢，怕有了对吧？搞不说破，怕有了对的，的呢，让些讲的是吧？的呢，俺家呢，咱国家要的，的呢，但那没些让些讲的是呢，我就没得忙不了，的呢。白没得忙不过后来让些家是啥家等的，俺不拉起的哩。因为那最的呢，亚杰送我个龙巴做了来呢，让些家样的军人着我的。我以前住在藏地的时候，我以前住在西藏的时候呢，那我们自杀这件事情是很少会听到，甚至于自杀这件事变得很稀有，就好像说某个地方，然后几代之前有人在这边自杀过，然后所有人就会很害怕那个所在，它就是一个传说。但等到我来到都市之后呢，竟然发现这个变成一个日常。我那社会人呢，的呢，让些家把咱些个，我就那些个刚刚的做那个嘛的，刚一些呢，我就那些的呢，起码大米多qua些话些个，第一个军嘎个话，得多那嘎个的嘛都，得马里个把那了军嘎头个嘛的，得军的马嘎不军事天你了的呢，刚刚门推的用个的嘛都，让些家把咱些个做个嘛的刚刚。作为一个佛教徒，我们必须意识到，仅仅是自杀是没办法解决我们的问题的。为什么呢？因为问题是存在于我们的意识，就是我们这个意识里面带有的一些错误的认知，我们的一些错误的一些见解。所以，什么样的东西可以解决我们的问题呢？就是透过佛法，然后了解到实相的智慧，这样的智慧才有办法根断我们的问题。否则，仅仅是自杀的话，没有办法对这个问题产生根本性的解决。他呢，我南州了，好用干啥事用？南州个南老呢，的呢，好话的东海的让些人吧，被你家全部写要的，他这个那时候都说的呢，我看些个有，这印度开始的呢，让些家把咱们些个刚刚的做，如果有那我当不着啥的，因为我让些家个没，刚一些都刚刚没的呢，没推的用个人嘛，都把个让些家把咱们做个嘛的。我早些年的时候呢，对佛法投入了很多时间去进行学习，所以然后特别是佛法里面呢讲到说轮回皆苦这件事呢，我也有很深刻的体悟。假如自杀对能够终结轮回的痛苦的话呢，我应该在听到当课马上就自杀了。但很明显是没办法解决问题的，为什么？因为问题的根本不是来自于生命的终结就可以解决的。但呢，对，做嘛的啦？但呢，这个南京就但呢，我做了这当但呢，考完了哇，考完也不进去了，等呢，但呢，我做了东海的压力。那我们在轮回之中，轮回就它的本质上就是具备痛苦的。
但呢，喇叭的我做了，但呢，主要群里面给，决定个群里的照用我个，但呢，接不动哈的当，拿不动哈的当，搞不动哈的当，吃不动哈的当，这个咱们这个动哈的之外的，我查到数几个刀头个嘛的，等了刀没的用的，等后边群里的。特别是我们生在轮回之中，生只要有生，那必定会跟随而来的就是老病死的痛苦，这没有人可以扭转与解决。但是但是动哈的白钱不要的。大大的呢，我做参嘛的呢，给不动哈的下他们多啊，拿不动哈的是有些个的，但现在都做了动哈的白钱不要的，这都是很大的痛苦。那在座应该没什么人体会到劳苦了哈，但是病苦是有可能会发生。但无论如何呢，这些都是痛苦的本质。现在样的呢，我做动哈的是有把的当，我做当痛对吧，娘的有对吧，痛着都是个刚刚的动哈的上路当完呢，我做动哈的时候动哈全来嘛的。但是如果我把我们的这个痛苦的这样的一个视角投射到我们桌上的那些佳肴、这些众生身上来看的话呢，你会发现我们的痛苦根本不算什么。我今天加了这个嘞，但呢加了张不忙不要的，可做了啥呀？当同样没不刚啊，看把这上没不刚啊，但这张不忙不要的，现在呀加了有被啷个当大的时候他们就但呢这个到。若没他们这个了，东西了，等你叫他搞的是大搞的当，哪个搞的是能做这个的？但是你多少人呢？张波都是啥呀要嘛的，人家让王要的，你还到的，可是基本是你还得要的。把手当大的说了，让王早晚的要嘛的，可是别搞来全部的，大同让王要嘛的。我平常住在印度，那印度大家都知道有很多的穷人，这是随处可见的。那同时呢，除了这些穷人之外，这些穷人他遭遇的是饥饿的痛苦，以及他可能没有地方住这种痛苦。但相对来说，印度还有很多的，就是可以看到很多野生动物。那这些野生动物里面，当然也有对应的，就是所谓的就是说家里面饲养的动物嘛。一般有可能有马车跟牛车。你如果在印度的话，你会看到很多的牛跟马，它其实就是饿了很久，然后它也没办法吃饭。但是呢，因为他的工作，他的主人就会不停奴役他，叫他拉着那个车往前走啊。所以这个穷人的痛苦是很痛苦，没有错。可是跟这个牛跟马比起来呢，那根本不算什么。因为每个人生而为人，我们都具备一定的自由，这是人最大的、最珍贵的东西。他呢，他个男性个的呢，这当人送个男老呢的呢。通常都东还穷啊的，大到年娃的一大的时候，可上路当完人呢，通常东还的白穷穷的，但是今天了店呢，俺做些菜的，但是那些呢就做个嘛的，没太能做的，但是让些家呀当咱们的主要人呢，年娃的一大的时候呢，接完人呢，但是人呢，俺做了银行接个不个没着，但是这话了，东还得是有把人呢，连着银行接个不那当抢个的。所以在佛法的世界观里面呢，畜生已经是三恶道里面就是比较轻松的一种了。那如果把这个事情拉远一点来看，我们在死亡之后，如果我们轻而易举的自杀，或者是我们在面对死亡之后没有做好准备，我们的意识、我们的心事呢，就这样子在轮回中流转。那当然，生在三恶道是痛苦的。可是就算是生而为人，人生中也有很多的痛苦。人之所以快乐，只不过是相对于其他众生来说，我们好像过得好一点而已，不过如此。这是轮回的本质。那么这个人呢，他这当他没跟那么细的，他原推的这个有没啦？慢慢不啦，太重要的，老板的家那个马上到完那些个到完人呢，可是结完还是要买的，是慢不拉巴的。人呢啊，等上借用个钱呢，的呢。结完还是真开忙不要的了，大家那个才能两节个呢，大用那个是来，打登上么了，结完还是谁个咯？结完还是谁呀？等到嘛，都结完还是等没把人没都是呢，但呢，登上结完还是要买的谁呀？的被用的，用起的谁呀？的怕接他，打就用个他去把这个掐头的。在历史的现实上面呢，对于转世以及佛法所提出的转世观以及轮回观这些议题上面，在不同的时代都会有不同的争议。特别是有些人可能压根儿就不相信转世的存在，或者是说像有一些无神论者，比如说共产主义等等，他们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但是现在这个时代比较有趣的是，在现在这个时代呢，透过一些人的经验以及一些科学的旁敲侧击的一些推测与证明，大家或多或少不论在哪里呢，就是内心觉得说转世存在的人已经占了大多数，就大家对于转世这件事情已经有种漠然的公约了，有这样的一个相信或者是信任。他呢，结完俺这的用的送的，但呢，俺说论这么着的，人家也把他求着我打。那既然会转世，以佛法来看的话呢，我们转世是没有办法保证你会生而为什么的。
근데 이미 송장 테네 가서 다다 덴로 토리 끝내 메인 좋아서야 대배 대진 푸숨 소바 헬 여바라 테네 여바 하고네 디게 대지 되냠스 소수고 절라 뇽 토바 헬시 고야 대배 가팀보리 所以生而为人，我们现在生而为人算是很幸运的。我们既然生而为人的话呢，一定要先开始意识到自己，我们虽然生而为人有自己的优越，但同时我们也具备了痛苦，我们的生命中是带有痛苦的。 근데 지당 가서 뭐듯이 삼도 땅도 되네 다 밤jo 야제미네 강한 최근도 삼상 그 삼도 제 땅을에 근데 쉬운 협정미네 강한 최근도 다네 선바마지 차근도 삼도 제 땅을에 얘네 다 등상 밤jo 야제네 할래야리 다네 태빈 농바 나고 라고 얘네 밤jo 야제라 할래바래 다네 다가 나이 그 체력 협정도 소야 다 세그로 협정도 소야 배 할래바래데 얘네야 드주그 선바때 강한 차로 요나야 오늘 삼바 나이 그 대지 된바게 자원의 용도미도 我们一般都会认为说，我们与快乐之间最主要的阻碍来自于我们的可能钱不够多，知识不够多，可能会认为是一种是外在的物质的匮乏，一种是内在知识的匮乏，来导致我们没办法得到快乐。但是像以台湾来看，台湾在某种程度上物质的生活那当然是非常好的。那么内在来看的话呢，台湾的这个知识教育水平也没有多低。但是我们只要经过这个过程，我们就会发现，等到我们满足了物质的追求以及知识的这样的一个学习之后，真正我们所想象中的那个快乐并没有发生。 근데 nga 보는 소리오네 물론 니시파자레서 딩고를 보라 밤ጆ를 공패를 강요 말에 얘네 뭐도서 나타한테 지라 차나마도 니 마호바 강알서와 형이 고용매 얘네 밤조 야제송 롱발라 로사도 포모게 용 참아니 마호 그네 때네 미산도 그 버튼들 강알 현황 처우시 문에 nga 다 무슨도 소는 통네 계자 현들이 마도 로요를 뭐 형어 때네 당리노 我离开藏地20多年了。那在我离开藏地之前呢，我家乡是非常不发达的，但是当地的人们呢，基本上当然有时候会有一些疾病，但从来没有听过失眠这回事。等到我来到文明国家的时候呢，发现这个失眠是一个普及的疾病，连学生都有失眠，不吃个失眠药好像安眠药好像睡不着觉，就是对我来说这是一件很难以想象的事情。以前失眠对我来说是一个传说，它现在变成一个现实。 근데 이제 때네 다 밤절 그 만당고 강아지는 라야 민도 할래야래 쉬운 롭종나 할래야래 대인도 때네 니 마호부터 다 강아지 친구 요데 바데 땡땡 삼도 동당게 노르는 이사리 마도 현단 조사 추네 민도 那这时候我们就要思考这个问题。钱嘛，我们也有的比人家多，知识水平我们也比人家高。那可见失眠与否这件事情跟这两个无关啊。那除了这两个之外，我们只剩下唯一的可以思考的点，那就是我们的思考方式有问题，我们脑子有问题，这是唯一的解答，就是我们的看法有一些问题。예, 시바실라 되는가 파이고 공바 되니라 쪼라 공바 라브레 자겐시 요 nga zu ge nyo zu to nyon ban zhe wo xie le zhe ge ri ko tang bo rang me ba le zhe ge ri ye ne ya de xue ren ga ko rang da lo xue ya yin ba ko rang ga ha go gon do ta ma da nga da lo xue do re si te gong de sa ja na yao ma re lo bi zhe nang zi yan zhou de ne ko rang le jiu ban jiu de yo ba de su ta ma zha de zhu de ne ta ma re de ko xue xia yang de ne de gong ma la ma ma jia ba de lo ko rang de so nga zu la ma sa ga mu che la re de ja de ge ti dang wa de nang de sa pa ro cha ne 근데 추주 니즈 대마서 고셔서 당아 하는 저거리 시대는 고집보 시셔서 我以前我住的寺院叫做 Jorak 是咯 조라 건바 Jorak 寺院叫做 Jorak， 然后这个 Jorak 寺啊 ，Jorak 就是这个地区的名字。然后里面有一个老人，那个老人呢，我们以前小时候都说他是个疯子，他就是一个每天都在那边晃来晃去，不知道干什么的。但是呢，他这样就算是这样子一个老人，到他70岁那个年纪的时候，他有一天就知道他即将死去。而且他不但他知道他即将死去的，他就把他的所有财产都安排好了，然后他也等着一件事情，等着我们寺院的住持上师就是回到寺院里面，然后他就在上师回到寺院里面之后呢，就去面见了上师，然后离开了上师的寝室的时候就说啊，我该做的都做完了，然后2个小时之后就离世了。 근데 나라 야보 시den게 양조라 공발라 자긴 사가서 와해요. 대로 급주 고조 우리 달로 셔송. 고더네 로다 첨보도 인도마도 무서자 나요 말에서 쇼바 칸동동 칸동동 내가 설때 동 가든 가든 빠른 가든 빠라 삼 가든 모두 소에서 소데레스 갑게 잭데도 대서 쉐데스. 기보 그 명강나도마 미 투제가 싸우마.
另外，我也认识一个我就是很要好的朋友，也是同一个寺院的一个老僧侣，叫做 Saga。那这位僧侣呢，在今年过世了，圆寂了。他今年96岁。他这个走的时候也是没有什么疾病，也没什么问题。他每天就是大部分的时间，早上的时候会花很长的时间在做他的功课，就是念他的念诵。然后他花大部分的时间在持诵心经的心咒，就是那个嘎达嘎达巴拉嘎达那个咒语。然后有一天他突然就是没有持诵，然后就坐着就走了，就是非常非常突然的。다 밤들 그 때니 때바 얘는 응원에 가 태빈이라 다 탱 이바이 되네 태빈이라 lep도 칼라데 갈라는 칼라데 쿨보로 쳐네 간선은 다 야차도 다동죄라 다니 자마도 칼란 통도 녀는 된다 차도 파이닌 삼삼 칼란 다나만다는 가 지고요 되네 롭종네 다 그래서는 롭종라 되네 빼하는 로송 할래바 빼하는 로송 땅네 롭종 지기도 와 보고 제 롭종선 타르선발라 뱀머신 로송 침보 땅네 롭종신 롭종 땅문 타르선도 와 얘네 양 때네 뭐체 송보레 대체 얘네 안다 휴업값스 얘네 안다 강아다 동화의 최초는 배들로가 고격로 된다 我来台湾也是第4次，我来台湾第4次了，然后来台湾之后呢，我也看到很多的状况。对我来说，在台湾呢，食物真的是很好，已经好到变一种负担了。就是我明明吃饱了，还要硬塞这样子。我在藏地的时候，常常是没东西吃。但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看物质过得这么好，然后如果从精神层面来看的话呢，台湾的对于教育跟知识是非常重视，光是看父母对小孩就知道，对孩子的这个教育那是完全不容忽视，花了非常多的心力，以及都愿意去花很多的金钱。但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就是物质跟知识层面都非常的满足，可是过的日子，不论是再生或者是死后过的那样的一个日子，快乐跟痛苦程度根本就是与他的物质还有他的知识水平是完全相反的。但是因为但这个那当了，这大用不那告诉了我呢，在这里我就参马人多个是吧？打，这当六级拿差的，三级拿差你要的，这当的呢六级拿差了，刚刚要的，也那样，刚刚七岁的三级拿差的。什么嘛？这边茶用不那个是，路就拿出来讲多个要的，但是就是那点呢，但是我就什么几部用呀个合用个是个呀的，说是得几个起的人头，的除了当60个给家看人没头，说是得几个起的人头。所以说每个人都是希望快乐，就是趋恶而避苦的，希望快乐而不想要痛苦。那么这样的痛苦又包括了生理层面的痛苦跟心理层面的痛苦。那物质或者是知识可以解决我们生理层面的痛苦，但心理层面的痛苦对我们的影响呢，更是很深刻与多。所以换句话说，佛法的学习或者说修行的实践，跟个人的信仰、文化、价值观没有任何的绝对关系。它的根本还是建立在说，我们希望追求一个内心的安定，摆脱内心的痛苦，以此作为动机，才会必然到达的结果。但是就是那点呢，等你空个，等你去做其他难处了，通常用起，嘞，原来呀，南巴啦，等你塞巴的嘞，在印度等你南巴个，搞得些许有米个高档，拉巴的都等你空让，感觉不因把松张，感觉把个切出个高的，但这些是个都等你读书康当当些钱，那把来学校开，然后去个有。所以呢，我跟他说，你们都是新人不懂佛教的，所以呢，希望对佛法有更多的理解。特别是呢，我作为噶举派的弟子，所以也希望你们对噶举派的历史有更多的认识。因此呢 ，Campbell 就会花一点时间来介绍这个噶举派的这样的一个特色。那我参加把个唐布库朗写下的书写个嘞，现在唐布库朗写下的，等呢让你亚波当读者卡嘞这个有米个。但是生气的阿让里老板，佛法它最重视的第一个课题核心在于说，我们所做的不论是好的事情或坏的事情，只有我们必须为自己做的事情负责。除了现在这我原来呢，等你拉说吧，这个等你托你的牙个嘞，托马你的马干那马用这个嘞，现在我们家呢印度个写的，对，这个那也除了现在嘛，不写个都写这个的嘞。很多的宗教主张的是一种他力的救度，就是说我们把某个神好像放在上面，然后呢，如果他开心我们就开心，他如果不开心我们就完蛋。这个在古代的印度的宗教还有很多的文化都存在，这当然现在很多宗教也是这么说的。现在哪怕参加把个等你考完了，脱离当硬松是吧？你写个的，第一个拿了呢脱离了拉到没是的写个的，他说样。lötin tobya te yang ngarang ke chi ho re tane nang bu chulo ko na lo ne
산축 선바 당 산제라서 바당 대버바 토미야 해해야 요리 대수고 용조 나랑 그시 고고리 마도 플락 这个 말에 란제 这个 말에 수지 这个 말에 나랑 그 조브리 在佛法世界观里面呢，不论你要生在人道、天道，或者是痛苦的一个地方，你要得到一个怎么样的生理状况，或者是你在修行的过程中，你希望成为菩萨、成为佛，无论你想要作为什么，这完全都是决定在你自己，并没有任何一个天、一个神或者一个鬼可以创造或者是干扰你。但当我做到每一个路径里有代表东海大其实东海全部都老的嘞。但东海大那些人生som事，当我去通州的，没得你伢们都忙不起来的要的，老板都将军拿了通州忙不有的，都台湾的下山呀，别忙不大，我下面啥都没偷干干多。但通州都说没伢们的当那些样，这。다 이다래요. 제세야 돼. 내가 저 보발라인데 로지 뭐 쉐야요래. 단에 또주고 줄로래 라운도 강다 태빈라인데 룩선 뭐 쉐안도. 되게 이때는 이다 근데세리 되게 이다 다다도 니르와서 와시 뭐 쉐. 딜루딘도서라 얘다 수직게 치인도 말이 제게 핀쇼고요 말이. 나랑 그 내가 레니시네 나 찐도고요래. 디동아도 순용우리 我们在佛法所说的三恶道里面，畜生道是我们都看得到的嘛，就是说这种非人道的这种动物的这种生命，不论是飞禽走兽啊等等。台湾的话呢，好像蛮多海鲜的，但我吃素，所以对我来说很痛苦，看到海鲜不能吃。所以呢，就畜生道有畜生道的痛苦，恶鬼道的话呢，我们一般说鬼嘛，包括在藏地民俗信仰有非常非常多的故事，台湾也是，台湾的民俗信仰也是跟鬼神之间的这个故事也是就是非常非常多可以说的。那当然还有所谓的佛法所说的地狱道。总之，这些三恶道的转世都不是任何人去逼迫的，也不是任何人去审判的，而是我们因为我们自己所做的行为而对它的结果去负起了责任。我对印度的呢，亚波兰做到么做的样，ngarang la ra le, ma sa ta ma za te ngarang la ra le de yori, te de jum sin la te ne, so ngonjob de so de ma to yenda she yo ma re, song sanji ke te shi she ya。我们不论要往上走或者是往下走，我们要进步或者是退步，我们要感受到快乐或者是痛苦，这个决定权全部都在我们自己的手上，没有任何人可以控制我们，这就是佛所强调与宣说的。哦，对的，这样的呢，大扬州满洲谁呀？的呢，大让个三把zam西。tani yang man ro sang du ma lem ro ya he da yang rewa se ne ya ro chang sarwa samba cham che ke ya lem ro ya kan ya mai ba ngarang ka le ka zangi la tu ne ya mar tani ro sho gri song ya ri 而这样的一个过程呢，并不是我们随心所欲，我想要去哪里就可以去哪里的，这非常取决于我们的行动，我们的行动会决定我们往哪个地方走，会趋向哪里。tani ti ke ya ro zi ke tani jo lega tani la ta lega ro sawa le la go de le se du nga chu lega ka me ri sawa rang ri te ka lega le se na da sawa ti me tani la gewa la wo ri ma ro zi ke jo tani lega tani la me gewa la wo ri 那么在佛法的世界观里面呢，这些会驱使我们不论是往善的地方或者是往恶的地方走的这样子的一个行动，就称之为业。业就是行为的意思。那这里面驱使往善的地方自然称之为善业，驱使往恶的地方就称之为恶业。对呢，这当那个看着稍微看着些人不人的样呢，推说的。사와티 그 튼소데 저 랭거리 문토소데 파빵거리 내가 나기 남바 사제버 주고를 휴번 내가 없을라야 개와서야데 다니 촐랭 먹게와서야데 파빵네 빵랑 니 그거네 조구리 所以说在我们不论是任何付诸任何行动，特别是在佛法修行的过程中，我们必须去创造我们所想要的条件，以及避免我们所不想要的条件。而在这里面特别指的是什么呢？就是取舍善恶，我们要取善而舍恶，这是一个作为佛教徒或者说佛弟子很重要的一个价值观。다티 내가 솔라 테니 데 란자리 데 빵자리 세 빵랑 소소 제지라 출로 yen다 칸네 테니 滚球是那个哪个他就是下来老的嘞，
等也许就是伢他说等这么这些了来使用的，等爸爸他说哎那这啥样了使用的，老等拉开，可能就是要不他就给这些个多，因为哪怕三节不等着嘛的。给我赢，得过赢，是要说说这些的，拉萨瓦天你了天呢，得我这个有呢，让当赢了，得我这个有呢，得了给我老的，萨瓦的是说不那个说了，让当赢了，东华这个有呢，得没给我老的，得印度给的搞的赢当民是呀的，得都搞的这，得都不错啊，搞的娘等你这他妈的了啦来吧的。一般的很多的宗教信仰也会谈论到善恶的差异，但这个善恶的差异往往会牵涉到某种规范，或者是某种规矩，或者是某种法律。比如说，可能在亚伯拉罕，包括就是基督宗教以及像是伊斯兰教里面，吃猪就是一种恶，但这个是跟他本身行动无关，那可能是某个人制定的，或者是神规范的。在佛法的世界观里面呢，善恶的差异并不来自于他人的规范，而来自于他所带来的结果。当你做了一个行为，它能够对你的内心产生安定、稳定以及快乐的效益的时候，我们称之为善。反过来说，当它对你甚至对别人产生了负面的影响，它让你内心变得更混乱的时候，我们称之为恶。但呢，等你干嘛家呀？个来个小的就帮就背下去呀，他等上背下当出去搞的嘞。对干嘛家个的嘞？哦，这是我讲着那个说了，等你当波今大天你来刚刚吃，人家背下也难着，他爱碰的说拉难着，但什么嘛鸡巴当不起个的嘞？第等那干嘛的像动用的嘞？大把干嘛啥的嘛？养过中行呢吃呀，当7、8、9呀，是都可能了刚刚吃个的嘞。哦，第中间了，第让了刚刚吃，肉了刚刚吃，中间了第没给我的了。举个例子来说，偷盗这个行为在很正统佛法里面都说它是恶，但它之所以是恶，并不是因为谁规定的，而是因为它会给人带来的负面影响，不论是对于物主对他来说失去某个东西的一种痛苦，或者是说偷盗者本身，最重要的事情是偷盗这个行为也会给偷盗者本身带来痛苦。这个牵涉到的不论是说他遇到他人的谴责，或者是他在内心上面因为这样的事情而带来的负面影响等等，所以佛法从这个角度才去讨论说偷盗这个行为本身是恶的，来自于它的影响，从它的影响来开始切入这个善恶的讨论。他那样金把当呀的给我的老的，对，他那金把当要什么？他这要啥的时候样别几个的嘞，样什么的东当这西把人的金把真给个么的样别个，刚是那爬肉不么这要是的别几步的搞我对我抢的，哦，他别下的半截的过去送这送什么的让拉的几了不的嘞，那个别呢，他这个那个什么这个样的，得到说了用个是吧？同样的，反过来说，以一个布施的行为来看的话，布施对于被施者接受到这个布施的人来说，当然是安乐的，这不用讲。但是对于布施者本身来说，付出行动的人来说呢，许多的布施者在这个过程中体会到了他的这样子的财产能够对他人带来的影响与正面效益，对他来说也是安乐的。佛法的苦乐是从这样的一个世界观去切入的。哦，对对，等你打哪怕3节8个，等你给的巴郎些个的，给的巴郎是些呀的，现在些个他就是要把买银把，说了，这不得到搞的这个都打了，给到眼睛性的巴郎是个把去加高的。所以，总之，佛法所说的善恶取舍，并不是建立在某种规范或者是法律，而是来自于可观察、可测验的一种效益，它对我们的效益以及影响上来谈的。他等着巴郎是呢，等你来个些主要个做的，哪怕3节8个刚些个的是呢，他说是什的，许多的朋友跟多重要不是呀的，他就是做的那个的。那这个取舍的过程，善恶的取善舍恶的过程的目的是什么呢？以佛法来看，它的最重要的目的是让我们的内心带来所谓的正知，所谓的正念，带来这个力量，是取舍的核心目的。但是我说这边帮的人呢，但是打파로는 도리야라 삼노 땅네 마장 촌착 배주 땅네 잔도리야라 삼노 땅가래
但呢，大登上冲个头了不是？冲个头了，印度这时候可能别下说呀啦，什么当然没有了，真的说这个大嘞。现在呀，但呢，哪怕上街边，但呢，这时候跟我让了，但呢，说是个老话讲特别黑，晓得的这头个嘛的，在印度但呢，说是个现代但呢，许多朋友更多重视个的意思个的。在传统在古代的时候呢，可能人与人之间的一个很大的目的在于战胜对方，我们要战胜他人，我们要抢到自己所要的资源。但现在呢，因为是一个就是生产力爆发的时代，所以大家就是想着怎么样在商业上得到利益，这是现代人的思维。但佛法所思考的目的，并不是以某种利益或者是战胜为出发点，佛法以某种这样的一个行动或这样子的行为，能不能够让我的内心带来更多的安定以及力量以及专注。所谓的正知跟正念，这是佛法所思考的一个核心价值，就是它能不能够给我带来这样子的一个正面效益，是佛法所重视的。第一个，等你三多种设计，等你拉，等你上街去去拿了了，喇叭松是话是写呀的，等你出成等成，黑不就喇叭松的。所以说，有关于这样子的一个对我们内心影响的这样的部分呢，佛法认为它主要涵盖了3个学科，就是所谓的戒、定跟慧。等呢，等呢，出成这喇叭谁呀？等你呢，3-9也不谁呀，3-9也不当，9-8也不谁呀。所谓的戒，牵涉到的是对于我们自己的行为以及自己的思想或自己的动机，将它趋之于正面的一个效益。等呢，等你这喇叭谁呀？等你呢，当个做等上等你3-9忙不，当呢他妈你们和我抢着到，等这个那样买一把，等你3这节的呢，他把谁呀？个他不让的哩。所谓的定呢，指的是让我们的内心能够更稳定。最简单的例子来说，就是失眠。失眠的问题，往往都是因为这个定的力量不足才会导致的。现在这喇叭谁呀？等你呢？等你大我做白能课外也能课外动画就讲说让人吧，是吧？这个让人等你我去打能的呀，给我不拉吧，康巴着我打沙江着我都是全部能的话的嘛都东我了两百嘛着吧，东年吧，是吧？大都是个歌，等你现在不对。而所谓的慧呢，指的是包括有很多层面的。表面上来说，意识到轮回的本质就是痛苦；深处来说，意识到我们的痛苦，我们来自于我们对事物的误解。我们认为有一个真实、不变、永恒的一个事物存在，但这是我们的误解，这是我们的这个经验出现了错误与扭曲所导致的。意识到这样子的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慧。真的，等你喇叭那把松了，等你等你让个生的，让更多东西过来，是现在些个生习的是话些这样呀要嘛的送的。要让我们的内心得到所谓的安乐，只有透过3学的实践才有可能达成，它不是外来的。但这今天了，等你哪怕上街把个搞得切去，真的呀，都工作人不去，哪怕送是上街去的，跟人是不得了哇。所以基于这样的立场，佛法特别重视对3宝的一个前进与信仰。等你上街谁呀？这样等你懒到就你等给他得把人怕有个人，得给把人出两个人，是吧？个冷冻神经个等你老崩东巴是对打冷冻神经的来东巴，等这些来写个人嘛都，除了现在给写把那些得到这个跟决定写不写的，现在那不除了你上街了，我真这个嘛的冷冻神经写了我真写。所谓的佛法僧3宝里面，佛代表的是一个老师，是一个告诉我们取舍道理的老师。他这只是一个老师的角色，他并不是一个创造者或者是主宰者的角色。对，但呢，你把去找我些人那样，上这个去写呀的拿了，刚写下的是呢，用这就那么样写下的。而牵涉到第2个的法，佛法所说的法呢，主要是以因果的这样子一个论述为核心的。但呢，到底用这个那么样写不告诉，但呢，当我做科话东海这让人写个话，科话东海科话写个人，科话等你拉等你对科话的科上这不哩，科话只是一个绝对来当牛么吧，公众个等吧，是呢这样，等你科话这样。用这你就搞你写个的，大家那些等你讲做娘的是，他把娘的写个的话，等能这不的，等了我的了我的，第一个就突是，但是蓝的啦，蓝的了我啦，得就的，哦，等这是呢，等你用这个那样个呢，等你他们去的写呀的。
所谓佛法所强调的因果，并不是我们一般想的那种业因果报，而是指说，在我们得到快乐的时候所必须实践的因果，以及断除痛苦的时候所必须避免的因果。轮回本质是痛苦的，佛法称之为苦地，这是一个果。而它的原因是什么呢？来自于我们的烦恼，来自于我们的无明，来自于我们的业力。这个呢被称为集合的集地，这就是一组因果。那么这样是一个避免痛苦的因果。如果我们想要得到快乐的话呢，远离痛苦的这样的快乐，称之为涅槃，称之为极境，就是所谓的灭地，这是一个果。而我们要怎么样得到这个灭地呢？我们必须实践它的因，也就是道地，这是它的因。所以这是第二组因果，一组是痛苦的因果，一组是快乐的因果。但呢，什么跟等谁呀？这样，但呢，我让样，我做心情他们这了，错话得到个落的。甚至是有的啦，错话得到个落的，甚至是有的，对，但错话得到得当同不个，但呢，我做帮人是帮你，给的帮人是个啦，我让这个啦，得那些个，但呢没见到给的帮人是个这样，但呢啦，得啦，但呢跟着的多，去给的帮人伢子是个多不起啦，我在这个的。所谓的僧宝，则是起一个协助的作用，协助我们去取舍善恶。我们每个人都希望能够得到快乐而避免痛苦，但有时候我们并不知道怎么样持续的去维持、去坚持。所以僧宝起的是一个监督或者是协助我们取舍的这样的一个角色。等呢有把卡些等呢讲不懂吧，学操啊严重，卡些等呢学呀有着，刚打的讲不懂吧，学什么呢搞说啦等呢，东汉公丘送个怕冷这个要的老马的。देवा कुंजो सोंको छुटे युंगो रिया लावो या मारी तेने गाचु के चापसुन रोबन ने कापसोला खेले करे चेगो योरी सेना तेने सांजे ते गाला पालां का लामतों सिंकिंग के तोने गारां का लोपों तासे को रत्नोंबाला खेले तेने चुले चापसुन रोबन ने कापसोला तेने गाचो जुमजे पालां मांचो वाही सेगे यी सेवा खेले但呢，巴拉曼就说，我那个谁把那些生意都说，我确实不着意是开人呀，等你来讲的多么小事吧？在座可能有些人已经皈依过了，可能有些人没有皈依过，但你一定要知道，所谓的皈依的核心意思，并不是说你皈依了三宝之后，三宝就会把你的苦拿走，然后塞快乐给你，并不是这样子的。你皈依三宝之后，是承诺他们能够作为你得到快乐，然后避免痛苦的重要的一个条件跟助力，包括什么呢？包括佛宝是作为我们得到快乐的一个老师，那么法宝呢是让我们得到快乐的那个方法，而僧宝是协助我们能够在这条道路上持续前进的一个助手的角色。总之，这三者呢对我们起的是一个重要的助力的作用，但它永远不是那个决定，它不是一个决定者，它是一个协助者。哦，但呢，他讲这个，但呢，懂吧？他的开林有把的春秋了。能把三界把拉的，但人开把原定有讲啥，没讲啥，没得看的人讲啥，多看的有没个七八看也要嘛的，第开林有把春秋等你啦，能把三界把拉的，他第开林的没把拼就拉，等你样能把三界把没把拉的。所以说，佛教徒与否的差别就在于你对于皈依的态度。只要你得到皈依之后，不论你的人种，不论你的知识，不论你的肤色，不论你的年纪，你都可以称之为佛教徒、佛弟子。那反之则不然。哦对了，哦，他第印度的呢，我从那把三界病院呢，工作生去，我让人嘛都把个工作什决定写报了，开零个嘛的。所以说，从佛法角度来看，佛弟子的角度来看，我们的救护者就是我们自己，除此之外没有其他的救护者。哦，第个的呢，这当南北个的呢，活动多对上是不赢。所以这可以说是对于一个佛弟子与否的重要、简单的一个介绍。但呢，家就不错个，但呢，让活动的多对些而已。那接下来也要谈谈身为一个噶举派弟子的一个责任，或者说何谓噶举派的弟子。这当的呢，他我说三阶级的呢，当包去送那个说了白家全部忙不起送完的。佛在说法的时候宣说了广大无量无边的法门。空了当包的呢，变得按照我些人呢，的呢，去给教人的俺们着我的。但呢，要么天天靠着把有的俺们着我要的，他们那台湾老板呢，要么都是真多多嘛的。三阶了，第刚个要么的，他妈可能个稀个的。
像我在做的话，如果没有翻译呢，我什么都不能做。如果没有人带领我的话呢，我大概连2寸都离不开，我连哪里都去不了，我有这样的困难嘛。但是佛陀本身并没有这样的困难，所以当他在世的时候呢，宣说了许多的法教。但呢，常见的样现在马达话切写了，但呢没说是落了，搞的些过说的大呢。这些特别可能把有人，我个大大搞的些个人，前让做了拼图有没有好过嘛的，我让生活了搞的有把的嘛，但多呢嘛东西小了，常见的嘛的，没说了搞的些个的得意些个的哇。所以说佛带有的特色就是它具有另外一种特质，就是说它具有观察弟子的特性，它能够依照弟子的特质或者说弟子的角度去宣说合适的法门来利益这个众生。不像我现在根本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懂，反正我就是讲得爽。那讲完之后能不能利益你们，我也不知道。但呢，像常见个，但呢，我这这些的根据嘛，不是那么起啊，就是像改嘛，不就到了印尼当加改当，但呢，印度改当嘛，不就个的干嘛呗？但是这么多呢，就个的，但是是教个嘛的，像过改这这些用不那个说了，短到改了个吧，改了个吧的，可能太改怕的呢，出家可能已经教着个的，教着的。特别是根据经典的说法呢。佛陀在宣说法教的时候，并不需要特别的像现在的翻译。佛陀宣说法教的时候，是能够直接对弟子产生启发性的作用的。那这当然，像现在的有些大上师们呢，讲个课就有几十国语言的翻译啊，像法王噶玛巴或者是，但佛陀不是这样的。佛陀是讲话的时候，大家可以直接就是了解他在说什么的。但是今天来点呢，常见个的呢，读书通通这个拿到了，去嘛着我白忙不送走了，但是没相关这个嘛的吧？大当的呢，我从没有这点什么东东早晚的这个嘛的，点的说相关嘛的都，先是个有个没相关的嘛的都，常见个的拿到了，读书这个等那样呢，常年这个样去嘛着白忙不送走的，但是今天来点的常见个去的白忙不的。所以说，就是因为佛具有这样的特质，所以他在非常短的时间之内呢，宣说了大量的法门。仅仅是在座可能有20几个人，每个人的思虑都不一样，更何况是他面临到的弟子们，他能够在这样的短的时间去建立这样的一个法教，最主要的贡献就来自于说，他针对不同的众生宣说了不同的法教。那这样子的数量一累积起来，那是非常之多的。年龄啊，大，我就咱们人啦，去了大，我们忙不有本那里，拉满的路得把得的呢，所就，给就把大泰拉瓦的塞的呀得当，但你下说家就家那就得把马哈亚那塞呀得当，破了就得把但你别在亚那塞呀，那得进就全部送路的嘞。那虽然佛的法教如此之多，但是现代呢还流传到现在，基本上就是分成3个地区嘛，包括南传的上座部佛教，然后北传或者我们叫就是华人地区的汉传佛教的这种显教的教导，以及呢在藏地流行的金刚乘的法教，最主要就剩下这3个系统。大体就那把送路的不提能呢，的呢，他泰拉瓦的时呢，我就那把的说了，给出啷个东北个军的送样的哇，是的，给啷个大给出啷，对了，出这么几喇叭啦，打那个那得送样的嘞，但呢，家就那把那我些人呢，样地等了，马哈样那些的上去送个东北的那样的嘞。大洋第二个不就得了，的呢不就能把的你了，第二个也不妥了，样往那呢，上下多就往上去，多呢，的呢俺去拿过来说他吧，能上就上吧，上完让人俺就动吧些，动什么时候些闲呢？第一个娘那些的呀些有啊的。所以说，在3个地区来看的话，基本上南传佛教传承的这个戒律传统是所谓的我们叫别解脱戒，5戒10善，然后包括比丘、沙弥这样的一个戒律。在此之上呢，北传佛教就是汉传佛教呢有这个大乘菩萨戒的传承。那么藏传的特色是在于，在这2者之上呢，它具备了所谓的密法的灌顶的这种传承。我们一般的算法是所谓的外别解脱戒、内大乘菩萨戒、密的3昧耶戒，就是外内密3种这样的一个计算方式，这是藏传修行者的基本特色。但呢，大我做大不就能把提拿了啦，但呢，他全部的谁对吧？因为就等于了萨迦、噶举、宁玛、盖老这些的写的了，他对了把忙着写的呢，讲我老是他也记的呢，就现在全部接是他，这哪是个夜晚的忙不着写的呀要的。所以说，现在在藏传佛法里面，基本上我们讲到大的教派的时候，就以4个为首，包括萨迦、给鲁、噶举跟宁玛。那如果依照再讲的更细的话呢，根据像讲空康主罗的太爷的这个
的说法呢，有所谓的8大成就车程，有8个教派，总之就是有很多的分支。第二呢，等于嘎就不谁啊？等于呢，等于这当可能等于猪八年龄个，猪八嘎巴是猪八年龄个猪八嘞。在其中呢，噶举派的特色我们称之为成就教传，以成就与实修作为核心。你看嘞，等于嘎就不都说打登山队是叫的打，别家打个人，落中切个人，辛苦拉嘛呢，就打我把的切拉这个打嘛都，你嘛打我人呐，我们年龄谁啊了？别搞恰场，他这猪八年龄谁啊？他我们年龄谁啊了？搞的，搞人把咱们的马车把个嘎就把个猪康都说。拉爬车些的要嘛，但是就现在他的早晚的人没得，人没得，白那俺50多送，啥子就刚忙不动送的，白那，啥家的没电钱也没得，可能啥家现在也不搞完了，是。哦，对，现在没得，感觉不都说了，这但呢，就刚那弄了没电钱些，就把伢们钱钱也要来了，钱钱都说那样，把钱用啊当。人了的，他把年度用的计划，我那搞完的，过的。对，也干到，那别家当给了，弄到就了没就了，忙不要的，就把年龄生给了，干了干啥弄到就别个嘞。老师。所以就是说，噶举派带有的特色是这个修持的传承啊。这个修持的传承是什么意思呢？虽然说现在很多人呢，这个当然大家因为时代不一样，所以很多人就是对学术研究或者是噶举派的这个教理研究比较有兴趣。但噶举派它的这个带有的这种特色，就是一直以实修跟成就为主的，而且它不但以实修与成就为主，它的实修跟成就的这样的一个条件也比较好。这我亲眼看过。举个例子来说，对这个对立面就是萨迦派。萨迦派我们一般说是一个教理传承，就是说以研究为主的。所以萨迦派有很多状况是，他那个闭关房盖好之后里面没有人，因为没有人去对这个东西付诸心力。反过来说，在噶举派里面呢，基本上不太会有闭关房没人住的情况。基本上闭关房大家要闭关是排满队的，然后大家都对于禅修、付诸实修、山居，然后闭关，然后非常的有兴趣，而且这个过程中也不太会遇到什么障碍，同时呢，很容易的能够从禅修中得到一些体验，包括我们所说的正量跟觉受，这在噶举派算是说噶举派的一个道风吧。那接着我说，猪八年呢，噶就不谁呀的猪八一下，天呐呢，拉巴尔多的呢，可能说拉嘛猪八，他今呢把他我说接着噶就，天呐咯呢，我说他刚才噶就的，嘞，对，今呐把刚才噶就的，嘞，对。大天都刚才噶就着我拉嘛了上弄单位呢，可出拉就都说的呢，猪八年呢了搞啊马车吧个。年度用的越来越生不个，但呢多不同就谁呀的了哇。所以说，噶举派的特色是成就教传，在此之中，我们称之为冈桑噶举，就是来自噶玛巴这个系统的噶举。它的另外一个特色是内生正传，内在升起正量的意思。就是说，这个教派的里面呢，产生正量是非常非常容易的，许多的大师都在这个教派之中呢，得到了正量与觉受。哎，本来的呢，我们大部分过去干不吧？对，我呢别家打啥当，茶话西啥都说嘎当不谁呀的哇。那是。哎，呢，这个南京都什么钱吧？我就干嘛不公平当不都什么钱吧？也那样，别家打啥当，老表西啥都说，真的嘎当不的。可能这当怕嘛个就把的你们了哇。是的。也那样，可别家打啥都说，真的嘎当不的。但是大家南京，大家噶就中噶就都是个空叫的是爬的多的叫不谁呀的，可的呢撒家个那么难了呢，那么钱不的，也那样都说他妈起码噶就能叫着呀的，看的是叫说是呢，老用个等你叫说嘛来的，那么都是到呢娘那个大白雪，娘那个大白雪吧，南京些个娘都用的就了几的。但那都是用作多把东就吃呢，噶就把来聊什么嘞？对对，我就噶就个就把谁呀的，这个就把咱买一把多把东就把谁吃个压力。所以说，像噶举派里面呢，比较有几个特色代表性的人物，包括冈波巴，刚刚都听到名字嘛。冈波巴大师他早些年的时候读书的时候，他的研究是在噶当派做的，但是他晚年呢，他就进入了噶举派，然后不只是冈波巴，包括第一代噶玛巴迪松肯巴。
举宗乾宝他的家人呢是宁玛派，他父母是宁玛派，他读书的时候是在噶当派学习，但是一样后来变成了噶举派。然后再来就是帕姆竹巴帕多多杰给亚波金刚王，他早些年的时候呢是在萨迦派读书的，那晚年也进入噶举派。那这些进入噶举派的人是怎么进入噶举派的呢？他不是来噶举派读书或学习，而是遇到了噶举派的上师，然后在这个上师的座下领受了口诀与教导，并且自己产生了正量，因此而说他进入了噶举派，是这样子进来的，并不是说他来这边学习什么样的学问或者是知识，他是透过于这样子的口诀而产生的正量，进入了我们刚刚所说的内生正传的行列之中。他那空那把大牙公嘛的说呀，你嘛的说多把同学，也把咱马车把个，他那大干嘛把就都把让中是不多就工程带把的，他那大带了呀，他那拉马背马着吧，他那空了，我就怕带那信用是他要嘛的老多啊，我做大家在他那合用生意个带那信用是他要嘛的。现在呀，娘都有那个灯呢，的呢，到海来呀有一般的啊，看医生呢，你们个那么dunjom中不去，口出老板那告诉了，你的三节里嘛都没嘛的拉这个的是，三节里嘛都没嘛的拉这个的是，他那空个谁当的哪当都说了呀，他的中山期间空把他参加给他全部了，空个这一个些执行度，第哪路来呀，干嘛把这个多的谁呀的呢？下的有把这些个三节就等把有的把的，他得了百农他进些有的是呢，可下来呀，但是送多啊，对对对呢，多把都就这么些你把头。所以我们不要以为这是一个好像古代的祖师的故事，离我们很远哦。就算是近代的16世大宝法王，上一世大宝法王在注释的时候，670年代都还注释的这个16世大宝法王。从我们这些做学问的学者角度来看呢，基本上他是知识不多，知识涵养不高，没有读过什么书的一个人。但如果从他的这个正量上来看的话呢，那是非常之惊人的啊！这个证据在哪里呢？包括同一时代宁玛派的这个敦珠法王呢，他曾经说过很多次，噶玛巴不是一个人，他是一个佛，他的在世就是佛的象征。那同时呢，现代非常有名的宗喀钦德仁波切，在他有写过一篇文章，里面也说，仅仅是噶玛巴的活着这件事情，佛法就得以注释。也就是说，从学者角度来看，似乎不怎么样的一个人，但实际上从行者从禅修者角度来看，那是非常之惊人的一个修行者，这也是噶举派的特色，而且他不远，到现在还在的。呢，干嘛把下laptop说对对是这不多就下laptop人家用有，但那拉巴的东啊，但那没有你学那些写的是对，假设都不起来，俺就大对吧？那些是样子对的，个俺就，对这对边那告诉了，但呢我呢空了呀，但呢这当俺们我西面对多外娘多可是有没好过嘛是吧？对，现在样空个谁当了，大的我呢，但呢马上我是要的。所以说，在16世法王的主要几个弟子里面呢，我个人曾经亲近，我个人曾经亲近的比较久的20年这个时间是迦叶仁波切，亲近的状况就像我们现在在座一起这样坐着这种状况，就是亲近了很长一段时间。当然呢，我自己没有什么神通，也没有什么样的能力去判断他有没有正量跟觉受。但是从一个弟子角度来看的话呢，那他的表现跟他的行动，他是很特别，是无疑的。这空了的呢，错了的都可能从这我原来这亚波学强那被嘎个的吧，基本嘎个的，刚刚先拆完原来被教个的吧，但是错了的都的呀，空了家里边们都，但呢没有你现在讲的了，但呢大家那现在的呢，俺从参，但呢空破啥呢？滚进去的看边的这空着的，也能给空牛买，看吧的空牛买，但是现在被学堂这么烂呀了，空了的时候那家烂呀民都。但呢，俺就他妈就搬就了高的呀，那么这话的时候，别下来别高的，嘞，高的，原来空了那地错啊，全的要嘛的，但呢，本来你们这俺了，可能天不老多啊来，那这话些个别下家说个，得怕告诉你把了这说了很多，这找到俺这对人我呢，家个忙上呢这家的，但个最多家要嘛的，可能是。对，他说了，大队俺就没当，就把去年这个嘛的，他说的把又不能告诉了，我那娘都用这个没人都没到把个，他这俺就没着我去年的一面都。举几个例子来说，首先我们每个人都会有各种的内心的痛苦跟快乐，满足的时候就感到很开心，然后遇到问题就觉得很痛苦。我从来没看到他有什么苦乐的起伏的这种状况。其次呢，我们
Campbell 是康巴人嘛，康巴人在藏族里面呢以骁勇善战、好斗闻名的。他就说呢，有时候我们会遇到一些状况，就是气到就是想要拔刀去砍人的这种状况，那仁波切都没有反应。特别是对于物质，仁波切是完全的没有兴趣。他曾经遇过一个状况，就是有一次呢，仁波切就叫我，就说 Campbell， 然后我就说怎么样，然后仁波切就说桌上有一叠钱，你把它拿走，拿去给寺院的管家。然后算了一下，里面有30万卢比，印度卢比，大概10几万台币。仁波切看都没有看，就叫人家拿走了。就是说，他对于物质的这种东西，以及他的这样子内心的这个状况来看的话，你可以某种上你可以相信他修行真的有对他产生作用，他并没有这样子这种世俗的追求。对对，但呢，当然，拉玛了两道用的也不后面呢，拉玛了两道用的接入这个嘛的。대 용사요 말아 다 간스 냠도 연디 제바르 세발라 선업 조리 효고라 선업 조리 효고라 세발라 라마 코란라 냠도 연디 그 선업 구레 마도 라마 코란라 냠도 연디 그 선업 매바케 로마라 용야요 말에 대인데 되니 대소 야따브네 갑솔라 야 텐디 라 까마 버버 도제 냠도 연디 지 연반다 온도라 콩고 로마 대소 양은에 만다워리도 삼삼 간다 所以总之呢，上师必须是一个有正量、有觉受的上师，弟子也才能够得到他的启发，否则弟子是没办法得到什么样的启发的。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呢，毋庸置疑，16世法王绝对是一个充满了正量与觉受的上师。这样子的话，他才会有这么多的弟子人才辈出嘛。对对，这个感觉把它养故是刚才感觉是呀，对，等你拉玛当罗马人吧，现在是呢，等你多qua年里年多个原定的就把巴尔马这个有啊，等这些个等你就把我们才进行的。所以总的来说，所谓的噶举派，特别是冈仓噶举呢，带有的就是这种实修以及正量的这个传承，而这个传承呢是没有断过的，并不是说好像一种传说，它没有断绝过，一直流传到至今，这可以说是它的特色与它稀有之所在。但呢，大我去了个那种的打工就把写的个了哇，打工就把这个成来是写个了哇。第一个呢，但写不难呢，但呢，当我打完这我写音背音呢，他就把个打完的撒家进步的。所以说，当我们讲到一个教派的时候，我们会讲到这个教派的特色啊。这个教派的特色包括它的思想，包括它的禅修技巧，以及包括它对于行为的要求。从思想层面来看的话呢，噶举派的思想称之为大手印。但呢，第一个打完的呢，的呢，接人多成一头吧。拉巴尔多的呢，该拿了呢，爸爸成一买吧，现在就跑到什么当？等这个拿了呢，什么打完的就拿了呢？东巴尼，这不他们觉得这话东尼个搞的嘛，不写这个是吧？第一个东巴尼得当。但呢，噶他们呢，这当的呢，生意那些人不撒钱的，老板都上下个难了呢，但呢，生意撒钱的呗，忙不些个嘞，第当他们个的呢，我说是光明家也要的，撒钱些个嘞，大地个的呢，大瓦住这个钱的，到生意撒钱那些人不是些的，对送的就不大瓦些的一下。那这样的思想是怎么样的一个思想呢？基本上它当然是继承自佛教的经典，特别是在二转法轮里面，佛宣说了一切法空性的般若经，以及继承的这个中观论师们所说的离诸边的这样子的一个空性，以及第三转法轮的时候，佛宣说了如来藏、如来心性清明的部分。那么噶举派的这个大手印的这个思想特色呢，是二转跟三转两个法轮的并行，就是一边强调的是离边的空性，一边强调的是清明的如来藏，这样子的两者的合一的这样的一个实践，可以说是大手印的思想，也是我们付诸禅修的技巧。但呢，大这当店里不当的等到的，让我做谁呢？做这当个干着我些人不人那的，但呢。上下个告诉往那边约的话，不往当先往吃往是，他其实看起往小牛用的，看起面的，他刚到爸爸了往那是呢，被那个毛不起谁的呀要的。第一个拿了呢，往他们脱虚的往一把吃往是往小的，他第一个我做的里头。那另外呢，在这个当然是在思想层面上来看，那么在仪式或者说在传承上面来看呢，特别重视的就是说藏传佛教很重视灌顶，在座可能有些人学过灌顶，可能没有学过灌顶，反正藏人呢灌顶是很麻烦的啊。那么在灌顶里面呢，最深入的被认为说最能够直接指出我们的内心本质的，称之为文字灌顶，这第4层的灌顶。这个也是噶举派特别重视，就是说指出了内心的本质，指出内心本性这样子的一个启发。对，等你感觉不到啊，等你把当个钱你上面当完烟呢，拿当送酒。
접전 몰라래 배때네 낭다 동바 예르미나 따와롱도 줄바 이송요리 대나도 송족 냠니 그 차니 삼노 땅와 예나 때네 따와대 사동 송족 따와리샤 所以说噶举派的思想呢，从思想层面来看呢，称之为显空双运。所有的显象、所有的经验本质上都是空性的。密勒日巴尊者曾经说过，当你可以体验到所有的经验本质都是空性的时候，你的思想就合格了。有这样的说法，这是思想上面来说。当我们来到实修层面来说的话呢，讲的是明空双运。明空双运指的是心的本质，不是指经验，是指心的本质的面向。但光把的拿入去头了呗，他就不光把的拿入去头了呗。噶举派所实修的，刚刚讲的是思想，噶举派所实修的法教称之为纳洛六法。对，这当三阶级的去些呢，年龄谁不个打三阶个去了拿了呢，年龄谁呢，白就当呀的，我让了刚。有把的白酒当家领导啊，我让那我不刚有把的白酒当家领导，接着上街去了南呢，你们谁不搞不说白酒当呀的，我让那刚有把的白酒当完领导。所以所谓的纳洛六法是在什么基础之上所出现的呢？佛法认为我们修行的时候，想必我们必须用尽我们的一切办法嘛，包括我们用我们所能够用的一切力气，拥有的一切事物去把它付诸修行，是佛法这你如果对修行有热忱的话，最基本的一个态度。但呢，我让了有把的打63年着，是。63年的63年有把拿了呢，但呢，多拿了呢，3的做白酒当呢，但呢上就个3讲过的，但呢现在讲过的，南通讲过的南呢，但呢3的做白酒当完的。那么这个我们所拥有的是什么呢？讲白就是身心二者嘛。在显教的经论上面呢，比较是唯心一点的，谈的比较多跟心有关的。你要思考菩提心，你要实践慈悲，你要学极止、学圣观，都是比较属于心的法门、心的练习。对，但呢，接着上下当下巴的拉米，上下拉米多的都不拿了呢。但呢，我让了有的不绿的白就当着啊。那么密法的特色是什么呢？相对于显教，密法的特色，特别是无上密金刚乘的特色，就是要以我们的身来修行，用身体来修行是密法的很重要的特色。但呢，我让了有不绿的白就当，但是谁当？他第一个绿的白就当了，但呢绿的白就当呀对了，但呢我让个就了有白，但呢炸龙。黑嘞，用作白就当下的。这个所谓的以身来修行，是以什么来修行呢？就是我们构成我们身体，佛法认为的，包括我们的身体里面流动之气，以及气所流动的管道脉，以及气所集合、精华集合的地区叫明点，以身体的这些最基本的生理精华结构来修行，是密法的特色。对的，打对了，讲到马扎外些个的呢，多么的就了说话些个大拿入去做，是吧？些拿去重要的。那操作这样子的一个技巧，操作生理技巧来让我们修行的，基本上有我们广义来说，基本上分成6种，就是所谓的纳洛六法。纳洛六法就是去透过操控生理来达到修行目的的6种方式。对，但多个3做现在年龄谁把也那样大，那几6做白就在那年龄谁把也那样做没有的，但是让个就了，但是他这当我从动画那些的。sem tare da toni to pala ra nga to kajo pa nam je sem ni ngo xia chi de wa。 所以不论是显教所说的心的修行，还是密法所强调的身的修行，它的核心目的就是为了证悟空性，或者以噶举派的专有名词来说，就是证悟自心本来的面目。他对你多呀提起多的你等他这个起多别就当那马扎问你谁用不那个说了的你先别就当呢东西多呀的别啷个人不别那三节就讲方托把塞巴拉咱们送头了哇咱们送头不拿了呢咱们这错标你的如果的的呢错标你的如呢通常透过的多呢东西都把塞巴拉，干把咱们这里面东西搞要了哇。也那样呢，上海多的特别，绿洲白就当的娘的谁的，那么要不些有，然样家庭方面要不些人，地等等的了娘的的白种要不些什么人呢？
체제 로직을 거랑 다 심리 그 동도가 맞에 산재 공방 톱토야 근다 누바요라 어따 대 인도 때니 람 조로데 아주 깡바 쪼바다 남들은 포바나 이게 제발 주고도 所以说显教以心为主，密法以身为主这样的方式，虽然他们都有共同的目的，第一个目的是证悟空性，第二个目的是成佛。但是由于显教的这个心本身是一个很抽象的东西，我们知道嘛，心有可能今天进步，明天退步，很难控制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显教所讲的空性证悟观跟成佛观要花很长的时间。所谓的标准说法叫三大阿僧祇劫，光是预备阶段就要花一大阿僧祇劫，然后再花一大阿僧祇劫证悟空性，然后再花一大阿僧祇劫成佛。总之是非常之久。相对来说呢，密法是从生理上来操控，透过操控生理的特别技巧，让我们证悟空性。这就是为什么密法称之为方便道或者是快速道，它不但能够在一生中证悟空性，甚至也可以在一生之中成佛，这是密法的特色。되네 강의세나 되네 다다 강의세나 다다 아주 남시대 롱당데 남시다 코란이 롱이데 디그 롱제 데바데 되네 아주 주구나로 짜나는 로도 요라고 짜나는 로도 요래 대 짜나는 로도 짜나는 되네 로당 만다와 게 되네 샘그 나와 만다와시 존도 요라와 빼는 아주 몰람다마다 땅야데 짜는 로당 만다와시는 몰람다마다 땅도 요라와 짜나는 든디시는 존도도 다다 조보 배조 땅네 되네 샘데 라왕 매바라 세네 춘낭 그 짜나는 마당도는 만조버 짜나노로 콜롱 샘데 부자도는 핀쇼도 아주 매효편다 그 조파와나 인신의 핀쇼도 所以这个基本的理论是这样，就是说心跟气是绑在一起的，我们的气的运行会影响到我们心的运转。题外话，我这之前就给你们打基础哦，气的运行会影响到心的运转，所以呢，当我们的气在身体里面运转的时候，就会影响我们的经验。举个例子来说，佛法特别是密法认为，我们之所以会做不同的梦，就是因为气进入到不同的脉，气走不同的道路。所以反过来说，当我们控制气去规定它，让它走在某几条道路之上的时候，我们就能强迫我们的心产生某种经验，因为气跟心是互相影响的嘛。那么这样子的一个技巧来到实修层面上来说，就是要让气走入正确经验之道，而不要走入错误经验之道。那么自然而然，心的经验就会被转化了。开始我搞了，搞得开始很急。这样龙山也没。哦，龙山也是呢，真的是偏学问都，第一种这了对呢，真的和外面的要求了，外面的要求的真的咱但呢现在的两都有点就不这个样的，大家啊，马巴当马拉巴的干部吧，真的什么个东多呀这样，多么高呢？또뭐랑 공부이 라번에 가서 공부 사자지 뭐 동도야 돼야 벤조부 찬도야 돼 되네 아 라미가 나로 내송돼야 그做路的배도 땅네 요부 도송시 남타나나 되시 所以这个正量的这个基础，我们刚才一直说这个传承是正量之传承，就是基于这个基础之上。不论是马尔巴、密勒日巴，或者特别是冈波巴大师，那非常明确。冈波巴大师是在六法里面呢，他专修一个就叫着火，他没有碰其他几个，专修一个着火，然后专修着火来控制他的生理，改变了他的经验，让他的气在不同的地方运行之后，扭转他的经验，而证悟到心性的大。